慢点，慢点。盛一碗。不用了，妈。妈，小黄，姐。弟弟，你这上班去呀？啊，这到点了，我要去上班了。小黄，我走了。大山，你今天能不能别去上班呀，在家陪我一天？哎呀，小红啊，这家里不是有我吗？还有你姐，我们两个怎么着也能照顾好你呀。儿子，你尽管上班去，没事。啊，咱妈说的对，这小红啊，以后这花钱的地方多着呢，你呀赶紧挣钱就行了，家里面交给妈还有我，你放心。这咱姐对咱妈说的也有道理。你有什么事找咱妈陪咱姐就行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哎。哎呦，怎么啦？小红，这怎么咳嗽起来了？没事没事，可能啊他刚才吃饭呛着了。等会儿我给他倒点水，冲冲去，走吧。那你要是不舒服啊，让妈带你上医院。哎呀，知道了，儿子。那我就先走了。路上慢点，弟。哎。哎呀，妈，他走了。你说你个死女人，你咳嗽什么？你咳嗽？每次我弟弟出去，你都在这咳什么呢？你咳！我说你坐这儿成天怪师傅的啊，单给你吃，单你喝，你还不满意了是不是？你看人家那媳妇儿，一个二个的，连一个月都是万把块的，你呢？就是个死摊子一个。你不光为这个家一点贡献都没做，还拖累我们，拖我弟的后腿，拖妈的后腿。你说你找死啊？还生不下来一个一儿半女，你活着就是个废物！没事，打死我！我们家大伙多钱啊？要你吃我一碗饭，我给你回屋里好好收拾吧。我这个妈，我错了，打你们！小黄，你怎么在外面待着呀？这天气这么热。走，我给你进屋。大山，等等，我呀有话跟你说。什么事？你说。哎呀，儿子啊，弟弟，妈，姐。那小红是不是想说出去溜达溜达？你坐着在家累坏了，累坏了。你去上班吧。小黄，你想出去转转呀？我等会儿去带他去。有我们呢。那行。小黄，那我去上班了，照顾好小红。去吧。好。哎。是不是这一发风又呛着了？你说你，哎呀，好出来。妈，我看呀，这几天他老是咳嗽，要不你等一会儿带他上医院去看看，好，我也不放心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一会儿就去。哎，好点没有啊？去吧，走吧，我路上慢点啊。哎。你不老实，咳嗽什么呢？咳嗽，是不是？先给我儿子告状让你啊！没你说，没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打不是你打，打死你！你个废女人，打死你！怎么不该死呀？啊！你个废物啊！我看到你我就烦。你说当时我弟弟怎么娶了她了？你说说，哎，真是咱们家的贼星克星。再说了，打他又怎么样？反正他娘家离得远，又知不道，这七老八十了也走不到这儿。哼，就是也没家里哥没弟的，对，没人给他报仇。就他一个闺女，卷五头子，没人撑腰。打死哎，对，是昨天啊，王总说让我写一个手稿，你看我，这都落家里了，赶紧快点上班，别迟到了。让人花我们家的钱，打死你！废物，还不能什么正经的，我让你打死他！住手！呀，儿子，小红，哎呀，怎么摔倒了呀？这小心就走了。来，坐上。哎呀，慢点！哎呀，慢点！呀，这咋
回事啊这？哎呀，没事吧？起开！妈，干啥呢你？推我干嘛呢？你怎么对妈这样子呀？我干什么？我倒要问问你们干什么呢？这刚刚我在门口，我都看到了，这对小红又打又骂。妈，为什么呀？行儿子，哎呀，我也不用跟你装了，你这媳妇儿我伺候够了，我一点都不想看到她。你看人家那媳妇儿多能挣钱啊，咱家的钱都被他给花光了。再说了，也没有给咱家生一个闺女一个儿子的，有他什么用呀？他就是个废物。对，咱妈说的一点都没错，跟他离婚，我给你介绍一个好的。我告诉你们，离婚啊是不可能的。妈，是小红现在变成这样，不能挣钱了，你嫌弃她，可是你忘了当年小红嫁到咱们家是怎么做的呀？这家里家外的累活脏活，不都是小红一个人干的吗？你们呢，就知道逛个街打个牌，还说小红不生孩子。你看看咱们现在的日子过得不是苦吗？我想着我再奋斗个几年，等日子过好了，我们再要孩子。妈，还有小红这条腿，还不都是因为你打牌打得上瘾？你可是真是废寝忘食呀！这大晚上的，这没钱了，让小红冒着大雨去给你送钱。这对面来了一辆大卡车，只为了躲大卡车才钻进了沟里，这不都是因为你吗？他自己钻到大沟里面，怎么能怨着妈呀？拿自己没本事。行了，姐，你也不看看你多大了，这为什么嫁不出去？还不是懒惰，吃喝玩乐，就是不干活。妈，我看了，这个家呀，它容不下小红。小红啊，她是我媳妇儿，你们不疼呀，我来疼。我来。你说呀，就让你这个好闺女给你养老，我呀就当没人这个妈。乞丐。儿子，你别走啊！是我弟弟真的生气了，闺女，这可咋办呀？这你弟弟是走了，我以后指望谁养老呀？再说了，你这么大一个姑娘都嫁不出去，我可指望你啊，这怎么办呀？不行，我得给儿子儿媳妇好好道个歉，不能再对小红那样又打又骂了。赶紧追吧，妈！走，弟弟。